花落了一地，梨子也落了一地。这落的，那边叫狗那儿了，都不能吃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丫。看下雨了，这是梨子就掉下边了，掉了这样一地，我把这过来捡起来，就捡来都摆盆子了。过来看出来吧。你看小里这，啊，这结里这都是熟的，这上边还多的。我爸已经接了一盆子了，看都掉了，你看这多的这一盆子都掉了。这得毛该打下，打下来的。看着这边不嘎水。你看都跌下都。还挺大，还刚才有一挺硬。场大风，这场大风是，好往4点时候刮的。好往4点。它刮了以后，把那所有梨刮到刮3多4斤块已经卖了。别看人都捏卖了，捏卖了都不捏了。干啥？看我爸接的，接来，这一个手里能拿几眼吧？啊？再拿一个盆儿啊！又拿了一个盆盆，你看脚下边多的。啊！把那豆角架也刮的，豆角架没刮坏，但是豆角腕下来了。你看，这一会儿，哎，你看这个没了。豆角里不是，辣椒里边也是的。我爸又在小葱里边接的。树上刮下来的，这还特别好吃，特别甜，这么多。哎呀，抓不动。这树上还多的，可能这边看不着。你看，密密麻的，哎，这边你看这边有。还多的。都往那么深呢。